一觉醒来，我发现自己穿越到逃生电影里，身后是手持电钻、尘土滚滚的变态杀人魔。同伴为了保命，竟将我一把推倒在地，挡在杀人魔面前。下一秒，杀人魔单手将我掐在半空中，同时拉动手中的电锯。我临危不乱，一把掀起杀人魔的上衣，摸上他那让人馋得口水直流的腹肌。杀人魔明显迟疑了，脸上戴着面具，不知是什么表情。昏暗的走道中一片静默，除了他手中的电锯声，以及偶尔从房子里传来的其他逃生者的脚步声。我壮着胆子又问了一句，可以吗？杀人魔阴恻恻一笑，我看你想死。他掐我脖子的指尖愈加用力，我摸上他的手，是的，哥哥，我想。似是被我的厚颜无耻震撼到，杀人魔明显一怔，指尖一松，我差点要摔下去，还好眼疾手快的搂住他精壮有力的腰。哥哥好有安全感啊，肌肉线条流畅，挂到菜市场也是最嫩最好吃的那块肉。一瞅着杀人魔没有反应过来，我愈发大胆，正欲死前彻底快活，就被他一把推开。看他狼狈逃开的背影，我拎起他掉落在地的电锯，追上去，一边追一边喊，等等我啊！杀人魔身材比例极其优越，身高腿长的没多久就跑没影了。我气喘吁吁地停下来，一阵懊恼，平时还是缺乏锻炼啊，关键时刻帅哥都追不上。就在我平复呼吸之时，身后突然出现一只手，将我拖到房间里面，而后迅速关门。房间里有男有女，神情惧怕，但也有慌张。有人见我手中持有电锯，不由佩服道，你真是厉害，能从杀人魔手中逃脱，还抢了他的武器。我摆摆手，示意这不算什么。同时脑海中浮现出一段原主的记忆，原主叫江冉，和面前这堆年轻男女是大学同学。后来在机缘巧合之下，大家选择来到郊外一处废弃别墅探险。谁曾想，别墅里面竟藏有一个变态杀人魔，大家想逃已然来不及，所有窗户都被封死，唯一通往外界的大门也被严严实实锁上，完全无路可逃。有人这时提议，杀人魔只有一个，我们有7个人，完全可以反杀啊！一时之间没有人说话，似乎在思考这个方案的可行性，毕竟杀人魔的攻击力目前还是个未知数。可就在这时，一道尖锐的女生声音响起，我不同意，要送死，你们自己去死，别带上我。声音尤其刺耳，我顺着声音看过去，越看越觉得这个身影很熟悉。仔细一想，这不就是刚刚把我推倒在地给他挡刀的女生吗？咋还真是自私？我忍不住呛他，那你说怎么办？在这等死？这女生想也莫想脱口而出，可以找几个人当靶子，吸引杀人魔注意，再派几个人去门口，用尽一切办法把门打开。我忍不住追问，那谁去当靶子？谁去开门？门开不了怎么办？我话音刚落，他便疯疯癫癫冲上来，拽着我的衣领，你去当活靶子吧，反正你刚刚没死，说不准能拖住杀人魔更多时间。我有钱，我家特别有钱，等你活着出来，我给你钱。我越听越恶心，哪来的千金小姐，怎么素质这么低？我一把把她推开，摸遍自己全身上下的口袋，也莫发现原主手机的存在。我试图询问其他人，你们打电话报警了吗？闻言，人群中又是一片沉默，但是有人开始瞪着那位千金小姐，还不是怪林墨一来就收走我们所有人的手机，说是要体验沉浸式的鬼宅探险，现在手机还在1楼的大厅呢。我人群指责的林墨明显破防了，你们给我闭嘴！一群穷鬼，平时在我身边趋炎附势，像条狗一样，现在开始叫唤了。等我出去，你们谁也别想好过。众人的脸色越来越难看，正要开口说话时，走廊里却传来了沉重的脚步声，由远及近，众人脸色大变，还未反应过来，房门已被杀人魔从外面锯开，空气中弥漫着木屑和灰尘，众人看不清杀人魔的动作，只能隐隐约约看到他身材极为高大，将门口堵得严严实实。刚刚提出来大家一起合作反杀杀人魔的那人已然要被吓晕过去，其余的人也被吓得惊心骇目，面色惨白。只有我一脸兴奋，摩拳擦掌，跃跃欲试，带着猥琐的笑容逼近杀人魔。离他越近，我越感叹，这一趟真是来对了。现实世界哪有机会接触身材这么哇塞的男人啊？尤其是杀人魔，身穿黑色修身毛衣，外搭一件黑色皮大衣，衬得人身材修长，宽肩窄腰。我一把搂住他的腰，杀人魔浑身僵硬，我趁机把脸贴上他的手臂，哥哥，想死你了。人群中有人倒吸一口凉气，似乎在感叹，这样也行。但是很快杀人魔向他们证明，这样不行。只见杀人魔揪着我的后脖梗，将我拎到半空当中，下一秒用正在运作的电锯慢慢朝我靠近，恨不得把我锯两半。有人捂上眼，不敢再看。但是等半天也莫等到我的惨叫，他们睁眼看过来时，我已经凭着敏捷的动作，瞬间勾住杀人魔精壮的腰，接着一个旋转，爬到他的背上，用手勾住他的脖子，在他耳边吹气。哥哥，你真调皮，怎么又整来一套电锯杀人魔？手持电锯的动作僵住了。趁着我和杀人魔纠缠的时候，众人赶紧慌乱逃离林墨。本来跑在最后一个，但非得拉一个垫背的，把刚刚快吓得晕过去的一个女生往后一扯，自己先跑了出去。结果这个女生莫站稳，踉跄的往后倒，一个不小心刚好倒在杀人魔手中，还在运作的电锯上，惨叫都来不及，整个人血淋淋的躺在地面当中，不甘心地闭上眼睛。我面前的杀人魔小哥哥也被溅了一身的血，场面太血腥，我吓得闭上眼睛，也不忘用手挡住杀人魔的视线。哥哥，你放心，我能给你作证，这人不是你杀的。杀人魔似是嗤笑一声，反问道，有区别吗？妈的，声音真好听，还是个低音炮。
我听得心神荡漾，按在他肌肉上的那只手又忍不住摩挲几下。杀人魔语气越来越冷，摸够了吗？这可真是个好问题。我疯狂摇头，不够，除了手臂、腹肌，哥哥还有其他也能摸吗？我越说越过火，气得杀人魔一把把我从他背上拽下来，按住我的双手，将我抵在墙上。你是真不怕？我会杀了你！我疯狂委屈。哥哥，你闭嘴！他的声音开始有些僵硬。那个，你想也别想。哥可真小气。他气得咬牙。你一个女孩子能不能有点羞耻心？我更加委屈了。我就想摸摸你的肱二头肌、背肌，怎么就没有羞耻心了？杀人魔一愣。你说的是这个？对啊。我一脸不解。你以为是什么？我能感受到杀人魔明显呼吸急促，还有咬牙的动作。我愈加不解，到底是什么？杀人魔不说。我一把推开他，我又像之前一样拔腿就跑。我拎起他掉落在地的第二把电锯，赶紧跟上去。哥哥，你还没告诉我到底是什么啊？不出意外，还是没追上。我提着带血的电锯，重新回到房间里，正要检查一下刚刚倒下去的女生还有没有呼吸。其余的同伴也在这时赶了过来，看见我手拿电锯的模样，他们大惊失色，指着我就骂：你怎么能杀露露？死去的女孩叫露露。我正要解释，躲在人群中的林默一把冲上来，趁我没反应过来，一巴掌甩我脸上。我知道你不是个好东西，之前被我们当狗一样使唤，怎么现在是想报复回来？你等着，回去之后我肯定会弄死你。其余的人目睹这一切，谁也没上前阻止，反而还在窃窃私语。我就觉得有人在背后捣鬼，原来都是林默的局，怪不得杀人魔不杀他，冲着这两人内外合呢。众人丑陋的嘴脸犹如汹涌的潮水，瞬间将我裹挟。我能清晰地感受到原主的情绪受到极大的波动，恐慌、厌恶、唾弃。我眼前开始不断浮现原主的记忆，有男男女女狰狞的表情，不怀好意的笑，恶毒的眼神，一帧帧一幕幕传输在我的脑海中。我犹如身临其境，跟随着原主一起回到过去被霸凌的深渊，直到有一束光透过黑暗，我回过神看向面前面目狰狞的林默，冲他扬了扬手中的电锯。你想弄死我啊？我一边笑一边将电锯凑近他的脸。那你得活着回去才行。林默被我手中的电锯吓得胆战心惊，这就怂了。我鄙夷的看了他一眼，放下电锯活动手腕，紧接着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的速度赏了他一大嘴巴子，力气之大，震得我手掌都疼。林默被我打懵了好半天才反应过来，疯疯癫癫的和我撕扯，我要杀了你，你就是我的一条狗，给你点好脸色，你还真把自己当个人啊？污言秽语脏了我耳朵，我不想听，一脚把他踹开。干净利落。林默捂着肚子缩在角落里，面目狰狞，极其不甘心地冲着其他人喊：你们是钱神魔吃的，还不给我上？他打得跟过去一样，对我摇尾乞怜。其他人蠢蠢欲动，我又将地面上的电锯拎在手中，冲他们招了招手，敢来我就敢杀。一堆人渣。我现在算是明白了，原主和他们并不是正常的大学同学关系，而是一直备受欺凌的小可怜，辱骂、殴打、偷拍、人身威胁，一个不落。主导者就是骄横毒辣的林默。原主曾经问过他喂食魔，却换来他轻飘飘的一句：看你不爽了。众人迟疑了，思考着要不要冲上来对付我，但又害怕我手中的电锯。我无聊的打了个哈欠。你们到底上不上？完事了，我还要去找我的杀人魔。瞪着我，似乎看不得我的嚣张模样。一个女生恶狠狠瞪着我，等你出去就死定了。又来。我翻了个白眼，别等着出去啊，现在咱就解决。我一边说一边朝他们的方向走了几步，他们跟着往后退。一位男生急匆匆开口：别冲动，还有那个杀人魔，真的是你安排的吗？这个还真不是我。刚要说话，走廊那头又传来熟悉的脚步声，瞬间众人脸色大变，我眼神发亮。嘻嘻，小哥哥又来了。大家一起朝着走廊看过去，身高极其具有震慑性的杀人魔正在慢慢逼近。有的人条件反射，第一反应就要跑，但是转念一想，这杀人魔如果真的跟我勾结在一起，那也没什么可怕的，不过就是一个正常人。大家壮着胆子停在原地，似乎要抱团来一个大反杀。理想很丰满，现实却是当他们看到杀人魔身上血渍、阴冷可怕的面容以及浓厚的血腥味时，便害怕的转身逃跑。不过已经来不及了，杀人魔离他们只有一步之遥，大手一伸，拽住一个身材瘦弱的男生，一刀刺穿他的心脏，动作又快又狠。解决完一个后，杀人魔也莫停下来，一把将尖刀拔出，血沾染到他的面具之上。众人吓得四散而逃，杀人魔不紧不慢地跟在他们身后。路过我身边的时候，他停下来晃了晃手中的刀尖，好似在问我还不跑。我摇摇头，凑近他，伸手去擦他面具上的血渍，随即趁他不备，一把将面具摘下。暴露在我面前的是一张骨相极其优越的脸，鼻高唇薄，眉眼清冷，眼尾一颗小痣，勾人心魄。我看得直发冷，他倒是冷哼一声，用冰冷的刀尖挑起我的下巴，
眼神凌厉地说，我看你是真的不怕死。我赶紧点头又摇头，不是的，哥哥。我按住他拿刀的手，眨巴着眼睛说，我说了，我要牡丹花。吓死杀人魔，他一噎，无言以对。我壮着胆子又去摸他的唇珠，哥哥，你这张嘴一看就很好，亲，我能亲亲吗？他咬着牙，你能闭嘴吗？可以。我点头，就用你的嘴堵住我的嘴巴。杀人魔又在冷笑，你想的挺美。似是在怕我吐出什么虎狼之词，他赶紧转移话题，低头看了一眼倒在地上的尸体，你怕不怕？我怕他死得不够惨。我原主的记忆中，当时林默抓他头发讥讽时，就属这小子动手最积极。要不是后来被意外中断，他倒是真想对原主做些什么。恶臭的猥琐男。我冲着他的尸体吐口水，吐了半天，又想起来抬头看向面前的杀人魔，哥哥还能亲嘴吗？杀人魔直接丢下我去追踪其他人。我跟在他身后喋喋不休，不能亲嘴，那能摸摸吗？就摸一下，绝对不会摸着就不放。不能看，那看看总长了吧？够了。杀人魔受不了了，垂眸看我，怎么样你才能闭嘴？我指了指他的嘴，又指了指他的胸口和腹部。在我指尖快要指向下半身之前，他赶紧打断我，亲嘴不行，只能摸上半身。我摩拳擦掌，示意他动作快点。杀人魔忍辱负重，敞开大衣。我摩拳擦掌，哥哥把毛衣撩上去呗。跟着杀人魔一起寻找猎物，找到一半，我越来越兴奋，有一种玩猫鼠游戏的体验感。我捣鼓住一旁的杀人魔，哥哥有没有感觉好刺激啊？别叫我哥哥。杀人魔叹了一口气，叫我陆枫。好的，宝贝。我乖巧点头。陆枫睨了我一眼，已经不想说话了。正好我也不想说话，春宵苦短，只想占他便宜。我凑他越来越近，快要将他挤到墙角，一双手也极其不老实。陆枫似是忍无可忍，一手握住我的手腕，整个人将我严严实实抵在墙上，你给我老实点。他语气有点凶，但是凶起来更帅。他制住我的手，使我不能动作，但我的腿可以自由活动。鞋子暧昧地踩上他的脚尖。陆枫身体骤然一僵，随即快速将我松开，且后退好几步，跟我保持安全距离。哪怕走廊灯光昏暗，我仍能看见他的耳朵红了一片。咬上一口应该可以更红。我忍不住上前，距离陆枫随着我的动作又后退几步。一时之间，我竟分不清我和他到底谁才是变态。我得好好思考。可就在这时，离我们最近的一处房间传来轻微声响，似是有人在走动。陆枫停下来，拧动门把手，默拧开门，被人反锁了。我正想住要不要跟电视剧里一样，用身体把门撞开，陆枫却长腿一伸，哐的一声，瞬间门被踹开。真有力量啊！我的视线从他的一双大长腿逐渐往上。陆枫些许僵硬地收起踹门的动作，避开我的目光，率先走进房间。我跟在他身后。房间里面确实躲着一个人，一位面色惨白的女生，手里挥舞着一个花瓶，冲着我和陆枫喊，你们别过来，给我走开。虚张声势的样子有些可怜，不过和原主曾经遭遇过的相比，算什么？在原主的记忆中，这人可以说是林默的头号狗腿子，对着原主言语侮辱，扇巴掌，递鞋子，一样不落，模样狰狞又丑陋，和现在可怜兮兮的神情形成强烈反差。我和陆枫还莫做什么，他倒是吓得一直往后退，估计惊吓太大，整个人竟然控制不住的呕吐，吐出了一滩又一滩的黄水。我光是听到他呕吐的声音就已经受不了了，还来不及说话，身体快速做出反应，弯着身子也要呕吐。陆枫不怕我吐，他一手将我扶稳，没事吧？没事。我恶心直泛泪花，艰难出声，就被我咽回去了。陆枫一阵无语，他晃着手中的尖刀，凌厉的眼神看向面前的女生，吓得他一直后退，但是脚底却踩上了自己的呕吐物。女生脚下一滑，身子瞬间往后仰，咚的一声，她的后脑勺结结实实的磕到尖锐的桌角，而后倒在地板上，一动不动。我避开他的呕吐物，走到他面前，伸出手指看他鼻尖呼吸，紧接着我冲陆枫摇了摇头，已经没呼吸了，死的倒是轻松。陆枫看我一眼，示意我离开房间。我刚要起身，但是在看到女生脑后蔓延的血液以及她吐出的黄水后，实在没忍住哇的一声吐了出来，吐得昏天黑地。等我吐完，陆枫才捏着鼻子过来扶我，谁料我的手刚刚搭上他的胳膊，心里又有一阵恶心涌来，就猝不及防的稀里哗啦的吐了陆枫一身。陆枫找了一间带浴室的房间，准备清理身上的污秽。我扒在门框上阻止他关门的动作。宝贝，真的不用我给你搓澡吗？陆枫看也不看我，动作迅速的脱掉，又是血渍，又是呕吐物的皮大衣，紧接着便是那件黑色修身毛衣。他的指尖勾着毛衣，慢慢撩起，每一个动作都像是刻意设计过的一样，看得我嗓子发咸，直咽口水。好不容易才将毛衣全部脱下，我瞪大眼睛，正要欣赏他的好身材，他却随手将毛衣扔我头上，盖住我视线。我急得不行，手忙脚乱的拨开衣物，脚下却一个打滑，整个人不受控制的往前扑，正好扑在陆枫怀中。动作过于激烈，意外碰到了花洒，伴随着一阵水声，我和陆枫的身体瞬间被打湿，而且还是凉水，冻得我浑身一激灵。我的双手胡乱扑棱着，却听陆枫在我耳边闷哼一声，还没来得及好好感受，就被陆枫一把抓住，爪子咬牙切齿，你想死吗？我继续流氓本色，哥哥，我想。牡丹后面的词还没说完，竟被他毫不留情地扔出浴室。咔嚓一声，门被反锁上。我不甘心地挠着门，就不能一起洗吗？陆枫洗澡时，
我也没闲着，在房间里东翻西找，竟真的找出一套干净的衣物和毛巾。我擦前身体，快速换上衣服，同时走廊里传来一阵急促的脚步声。我一愣，担心林默他们趁着陆枫洗澡的时候搞偷袭，我赶紧拿上陆枫的尖刀，蹑手蹑脚地走到门口，欲观察情况。岂料我才刚刚探出半个头，就被突然伸出的一只手死死勒住脖子，手中的刀也被瞬间夺走。我刚要开口呼救，就被人捂住口鼻挟持着。我离开房间，从2楼被压着，去往3楼尽头的一个房间。门一开，我就看到了等在里面神情阴郁的林默。我再回头看去，发现刚刚挟持我上来的是2个较为强壮的男生，估计又是林默的狗腿子。而现在整个团队当中只有他们3个人了。林默也意识到这一点，神情更加阴冷，手一挥，示意2个男生用绳子将我双手反绑到背后，确定我不能动后，他用力走到我面前，转了转手腕，连续给了我2个耳光，极其用力。我感觉到自己的脸瞬间红肿，嘴巴里也尝到了血腥味。他却嫌不够用力，扯住我的头发，差点把我头皮拽掉。江然，你刚刚不是很厉害吗？怎么现在又像条狗了？这样吧，你冲我叫几声，我让你好受一点，蠢货。我连叫3声，笑着看向林默，满意了吗？不满意。我还能叫？林默气得近乎癫狂，我看你想死。他扯着我的头发，一路将我拽到浴室里，将洗手池蓄满水后，林默用力按着我的头，将我埋在水里。我在近乎溺亡的窒息感中，竟然感受到过去原主被凌辱，被扒光衣物的绝望感，一股强烈的绝望。这样吧，我听到原主的自我放弃，可是隐隐约约脑海中又出现另外一个女生冉冉。冉冉，她在叫我，还是在叫原主？我在水中眨了眨眼，记忆回到过去，那个阴暗潮湿的巷子，男男女女一双双手，让人忍不住想要呕吐。就在这时，一束微光透过来，划过黑暗，打开手机手电筒的女生声音坚定，带着微微颤抖，我已经报警了，赶紧给我滚。我用脚将林默踹开，他始料未及，只能松开我，狼狈的往后退。我瞬间抬头离开水面，大口呼吸。林默还想冲上来，但我一次次踹开他，他恼羞成怒，对着房间里面的2个男生招手，你们快。他给我按住，2个男生蠢蠢欲动。我盯着他们，慢慢吐出2个字，陆婷。一瞬间，所有人脸色一变，2个男生愣在原地，不敢上前。林默在短暂的恐慌后，气得拿刀指向我，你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他，对不对？你就是想给他报仇，所以才和杀人魔联合，想毁掉我们所有人，是不是？我看着林默癫狂丑陋的模样，没忍住笑出声，就他这样的人渣还用别人去毁吗？早就已经踏进腐烂的深渊当中了。林默似是被我不屑的目光刺痛，你以为陆婷是被我害死的吗？错了。他看着我，一脸嚣张，害死他的人是你。林默说的不无道理，陆婷原本的人生本不该遇到这些臭鱼烂虾，而是一片顺遂，有爱，有他的家人，有和他共同奋斗的男友。可是这一切美好都毁于那个晚上，陆婷救了原主，自己却深陷泥沼。从那之后，哪怕原主特意远离陆婷，也没能阻挡林默等人将目光放在陆婷身上，在原主身上所经历的一切也在他身上重演。原主想带他报警，可是报警有用吗？原主之前不是没有尝试过，哪怕带了足够多的视频证据，但最终的结果换来的却是林默等人变本加厉的凌辱。林家势力滔天，和警局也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报警没用，原主只能一直陪在陆婷身边，试图让他把这一切都告诉家人，寻求更多帮助和支撑。但是林默等人一直用曾经偷拍的把柄威胁他，把这一切都咽在肚子里面。一张张照片，一段段视频堆积在陆婷身上，像一座密不透风的大山。他曾经问过原主，为什么只有被害者才会问，为什么犯罪之人从来不会思考问题的答案？他们只是单纯享受凌虐的快感，坏人是没有底线的。他们对陆婷的凌辱越来越过分，除了原主经历过的一切，还专门准备一场场猎杀游戏，结束陆婷的生命。她像一束光，穿透黑暗，又被黑暗吞噬。陆婷是被他们凌虐致死的，就像是猫鼠游戏，他们纷纷举起屠刀，屠刀对面是毫无反抗之力的陆婷。他在极致的绝望中迎接生命的最后一刻，整个过程被他用手机记录，后来视频传到原主手中。原主看了一遍又一遍，但并没有选择报警。他们生活的这个世界已经没有任何公平正义可言。但是凭什么我盯着面前的林默，一字一句是你错了，你把别人视为蝼蚁，但是在这场猫鼠游戏中，我轻声一笑，你才是那只令人作呕的老鼠。林默被我一击，整个人犹如疯子般举着刀就朝我冲过来，我双手被绑，躲闪不及，竟被他刺伤了好几处。林默更加疯狂，我今天就把你给杀了，让你和陆婷早点在地底团聚，不用太感谢我哦。要不是他的刀子都快刺到跟前了，我真想翻个白眼。就在我避无可避之时，卧室的房门哐的一声被人从外面踹开。林默拿刀的手一抖，我的眼睛直发亮，他来了。果不其然，当我看向门口时，陆枫高大的身影极为显眼，手里拿着一把手术刀。他先是看了我一眼，接着大步跨进房间，拎起左边的一位男生，但他还未反应过来时，一刀刺穿他的心脏。紧接着，陆枫挟持住另外一个男生，刀尖对准他脖子，看向林默，示意他进行交换，将我换过去。
林默万分纠结，恨不得直接一刀将我捅死，但又担心惹怒陆枫，杀死他唯一的同伴。他想了又想，在陆枫的步步紧逼之下，一把将我拽到跟前，刀尖冲着我喉咙，大家就一起死。在连续刺激之下，林默已经快精神失常了。他用力抵住我的喉咙，刀尖刺进皮肉里，渗出一滴滴血珠。陆枫眼神微眯，一脚将面前的男生踹向我和林默，而后疾步上前，似是要将我从林默面前带走。林默瞅准时机，趁陆枫顾及我的存在，不敢轻易动手时，胡乱挥舞手中的尖刀，竟真的刺伤陆枫的手臂和小腹。伤口触目惊心，瞬间蔓延，我看得心惊胆战。趁机挣脱林默，奋力一脚将他踹到角落。他带着陆枫就要跑，身后传来林默癫狂的笑声，都是一群垃圾，他俩都已经受伤了，我看还怎么跟我斗。他是在和林默的同伴说话，不用回头看，我都能想象到他的神情自大又丑陋，令人作呕。陆枫将我带到一处安全的房间，找到一些绷带和药物。他用刀尖划破我手上的绳索后，开始为我处理伤口。不过他的伤口明显更加严重，还在不断渗血。我翻出消炎药粉和绷带，示意他脱去上身衣物。陆枫抿唇没有动作，这时候了还害羞？我急得上手去碰他的伤口。陆枫嘶的一声，用手按住我。随后，在我和他无声的对视中，他败下阵来，拿走我手中的消炎药粉。他掀开衣服，准备自行处理伤口。这怎么能行？我从他手中抢过药粉，均匀地撒在他的伤口处，一边撒一边摸，一边摸一边揉。陆枫似是忍无可忍，刚要出声，我开口打断他，声音闷闷的：“你是故意的，对魔？”陆枫愕然。我抬头看他：“你是故意让自己受伤的，凭着林默那3-2下，如果你不想，他连碰都碰不到你。至于为什魔，我想我大概能猜到了。”陆枫没有说话，气氛一阵沉默。我替他抹完药，上好绷带。我扶陆枫起身之前，一把按住他：“你是陆婷的哥哥，对吗？”陆枫抬眼看我，还是没有说话，仿佛我问了一个很蠢的问题。他重新将手术刀拿在手中，晃住刀尖，漫不经心地问了我一句：“那你呢？你是谁？”陆枫的视线仿佛穿透原主的躯体，直接看向灵魂深处的我。这是被看穿了。我笑了笑，直视住他的眼神。不管我是谁，我们的目的都是一样的，杀了林默。他们为陆婷报仇，所有的霸凌者都该死。如果正义不存在，那就靠人力，靠自己用霸凌者的方式结束霸凌者的人生，这才是真正的公平。咱们什么时候行动？我看着陆枫，内心早就蠢蠢欲动。陆枫咬着牙，先把你的爪子从我身上拿开。我连连点头，眼睛却瞪得像探照灯一样，从上看到下，从前看到后，从里看到外。此时此刻，真恨不得长个3头6臂。在陆枫快要爆发之前，我才恋恋不舍地收回爪子。陆枫黑着脸，套上衣服，走在我前面。我跟着他，在开门之前勾住他的手指。陆枫低头看过来，我莫敢看他，欲言又止，随口问了一句：“如果一切都结束之后，咱俩能在一起吗？”我是说我和他，与原主无关，就我跟他。陆枫的答案我莫听到，因为在下一秒，林默带着同伴的身影已经出现在走廊当中。他们手持武器，似乎很有信心。他全莫把受伤的陆枫看在眼中，尤其是林默脸上的猖狂，没有任何掩饰，真是恶心至极。我刚要撂几句狠话，视线一瞥，往他们手中一看，竟看到了黑漆漆的手枪，瞬间冷汗被吓出来了。我躲在陆枫身后，小声问他：“这枪是真的还是假的？”“真的。”他倒是一脸淡定。我的汗冒得更凶了。我早就知道这里有枪，知道陆枫惜字如金，我气得眼前发黑，对着他就开始骂：“那你不早拿枪，拿着电锯装什么酷？”陆枫不说话了。我正想着要不要先带他跑，林默已经举起手中的手枪，枪口对着我和陆枫。他洋洋得意，手枪指着我叫嚣：“我可以让你们死得痛快点！”哈哈，快叫啊，像条狗一样闭嘴。陆枫一脸不语。很吵，你。林默气得歪嘴斜眼，立马扣动手枪扳机。只听砰的一声，林默应声倒地，他连叫都莫来得及叫出口，瞪大眼睛，不可置信地看着身后的男生。我嘻嘻一笑，从陆枫身后探出头，演得真累。开枪的男生是陆婷的男朋友盛时，两人青梅竹马，从小学到大学，风雨同路，20多年的时光，如果不出意外，可以相守相伴一生。但就在临近毕业，他们即将订婚的时刻，被林默他们摧毁。林默等人将陆婷凌虐致死后，买通相关人员，制造一出自杀跳楼的现场，就这么随意草菅人命，安排他的人生结局。但是真相总该被人知道，不是吗？还好有陆婷死前录下的视频，原主和陆枫、盛时看了一遍又一遍，最终决定联合在一起，将林默等人引诱到此。由原主和盛时打通林默等人内部，而陆枫先他们一步提前在此部署。而陆婷和盛时交往之事，大学4年并没有选择公开，这一点也为盛时加入林默等人的小团体削减了不少难度。而原主博取林默等人的信任，更是简单，摇尾乞怜，放低姿态，曲意逢迎。而林默从始至终根本没将原主放在眼中，不过就是一只蝼蚁。我走到林默面前，蹲在他面前，拍拍他的脸，被你口中的蝼蚁反咬一口的感觉怎么样？林默瞪大眼睛，极其不甘心，但是低头看到自己心口源源不断往外冒血后，眼神又被恐慌替代。我看着无半分同情，只觉得一阵畅快，又嫌不够，这就害怕了。陆婷呢？每一个被他凌虐的人呢？林默能体会到的只是他们的1/1000，但是这种希望破灭的感觉，他却实实在在的体验了一番。先是陆枫假意受伤，接着又被唯一的同伴盛时被刺，真是活该。
我看着林默活活咽气，踢了他好几脚才走。回到陆枫和盛石面前，他们已经交谈了好一会，看我走过去，同时闭上嘴。这是在说什么小秘密？我用脚尖踢陆枫，他却拽住我的手，别闹。盛石也将目光放在我身上，江冉。我嘿嘿一笑，还想装傻。盛石直接揭穿，我知道你不是他。我惊道，你是什么时候发现的？一个个的怎么都这么敏锐？盛石一怔，看了一眼陆枫，似是有些欲言又止。从你撩他衣服开始，江冉干不出这事。这话说的我无言以对，一时之间气氛有些尴尬。陆枫清了清嗓子，看向盛石正色道，你之后怎么打算？盛石没有说话，神色黯然。片刻之后，他看向陆枫，你呢？之后打算？陆枫也没说话，但是朝我的方向看了一眼。我灵机一动，开口回答，我要回去了。去哪？他俩同时问我。我没好意思说，总不能说是回到电影之外吧。可外面的世界才是我的真实。许是任务结束，我面前出现一阵刺眼白光，带有强大的吸力，我感觉我的灵魂即将冲出原主躯体，吸进这阵白光里，然后重新回到现实世界。在临走之前，我赶紧看向陆枫，神情急迫。陆枫瞧我神色不对，离我更近，眼神中透露一丝关切，似是在询问我情况。我抓住他的胳膊，咽了咽口水，临走之前能亲个嘴吗？小嘴还没亲上，一阵天旋地转。等我睁开眼，已经穿回到自己的出租屋。晃了晃神后，我赶紧从床上爬起来，打开平板，对着看了没多久的逃生电影一阵快进，试图寻找陆枫的身影。可是电影都到最后了，也没看到陆枫的身影，他就像是销声匿迹了一样。整部电影已经完全变成了盛石为了女朋友将仇人好友而展开的复仇大计，除了没有陆枫，其他基本都一样。让人倍感欣慰的是，电影最后的结局是盛石将证据烧光，他们被警察解救出来，是以幸存者的身份新闻上报道，7位年轻男女去往林中别墅探险，他操作不当，引发大火，造成5死2伤的后果，唯二的幸存者就是盛石和江冉。真好，就喜欢这该死的狗血。我一阵欢喜，但是又心存疑虑，我的小宝贝呢？就在我百思不得其解之际，浴室里却传来不明声响，我被吓得一激灵。可就在下一秒，门被打开，披着浴巾的陆枫出现在我面前。他靠着门框挑眉，看我，双眼发亮，犹如饿狼扑食般飞扑过去，先亲个嘴。全剧终。如果你喜欢我们的故事，请点赞并在评论区留言讨论，剧情组会积极回复大家的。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